处方去改善它。但是这运动的处方呢，由国家来帮你出钱，由国家来帮你出钱这些处方，就是说它有一些器材啊，这些器材会记录你的血压啊、你的心跳啊，或者你的等等的一个所谓的身体的特征的值啊，它利用这些身体的特征值，然后透过这些处方提升你的身体的能量。然后呢，政府按照这种方式跟医院合作，跟社区合作，把这样子的事情做。然后呢，这种环境呢，就由政府来做，来帮你建好。就是政府反正譬如出100-200万，把这样的相关的环境帮你盖好。然后呢，社区的一些老人家或者有一些或者会生病或者或者有生病的人有这种病的人，透过这样子的处方，把他的身体弄好。因为这样子有一个好处就是说，你会很习惯你在这种环境之内，你可以改变你的环境。同样的，透过这处方也可以改变你的饮食。所以说，这种处方是政府现在在大力的推动这样子的东西。所以我刚刚讲，由健康促进来走入所谓的社区。我认为这个东西是要，就是我刚刚讲的说，这种政策啊，是已经在今年已经决定了嘛，而且已经公布出来了，大家都可以去申请啊什么之类的。社区经理人就可以透过这样的模式，去把自己的身体，比如说这个社区，我申请3个不同的地方提供这样的服务，不为过，因为社区有好几万人，对不对？好几千人，对不对？他只要你10个人、30个人就够了，30-40个，然后就可以把这样子一个区域把它弄好了。那当然你要找到地方啊，对不对？要找到地方摆这些器具啊，然后呢结合一些人来做这些事情嘛，对不对？譬如说我有高血压，对不对？我透过这样子的运动的模式，把我高血压解决掉，就不用去看病啦，对不对？透过这种模式，然后我认识的一些朋友，你有互相鼓励，你也知道，自主运动本来就是一个很难的事情，但是透过彼此之间的鼓励，你发现就很重要了，大家互相我们来运动一下嘛。就有伴的就会运动，自己去运动有时候就会被带动嘛，很不习惯，对不对？所以说这种事情，很多人来运动所谓的自主效果比较好。对啊，自主运动本来就是很难的，但是透过所谓的团队的运动效果会比较好，效果会很好。是，而且这样的彼此之间的交情啊、友情啊，都会变得交流。对，这是我想。太棒了！所以梁大哥的意思就是以运动，等于说配合政府的政策，走运动方向的部分。那肖姐的意思就是说，把它抓出来，就是怎么样从我们的预防医学，其实到最后，事实上是可以产生那样的一个回馈的利润。然后它那个回馈的利润其实是可以等于说是等于是它是实质性的啦，它可以回馈到个人啊，或者说医生那边，或者说到社区推动的这个团体之类的。好，那我们再来提，就是说在这方面，您怎么称呼？微信？我姓郑。郑大哥是，大哥您是做厨师的对不对？好，所以您不在台湾，您不在台湾做，您在您在美国。我退休了。是，那您可不可以所以在这个健康的议题上面来讲的话，对于饮食的这一块，您应该有很多的专业都可以一起来提供嘛？提供，因为我最主要是强调说，台湾的医疗，很多药物，因为医疗的药物，像最近我最主要研究的是这个，因为我们是上年纪的，我整个设计，我就在一个很老的社区，正大路，哪里？老社区。正大是什么意思？因为在最近的那个电视广告里面出来的话，中消业退很多药，很多人去领药。梁大哥。每个人发言，我们都来参与啊！怎么我这个人都来？我跟你讲，他最主要是因为，比如说糖尿病、心脏病这类老人家领的一些药，全部都退回去了。是。中小医最近的那电视广告出来，就是因为我要讲的东西就是说，如何教导这些老百姓的知道药，因为医生在开药，你像我里面社区包括我自己的家人，一下拿27包的药，一个月这样子。
那里面有很多药是不能吃。所以您是希望在这我方面，希望说在这个医药方面的话，多教育他，多教育他就是哪些药不能买。你像他最近啊退了很多药，退了很多我要换一个位置，不是他们的人多势众，没有，最近这些药 OK 吗？这边 OK 吗？最近那些药，本来要请教洪医师，里面有哪些药不能吃？因为你吃了以后变成没有抵抗力，那个传染病一进来的话，抵抗力听到就好。没有，我们要大家一起来讨论。对，我在想，因为对您。